又到饭点了，简单的对付一餐。剩点大米饭，给吃。妈妈，还有我们烧了。你刚才不吃完了吗？我还饿。又饿了。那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小包辣，有辣。这个辣，你要吃尝尝吧。还行。帮我拿。粉丝啥的这是。我看不到。别掉了啊！再挑吃，有一点点辣。我吃不了。接着点啊，掉了。吃吧。想喝水，我是辣的。你看你接的搁碗里头接的，你先把它放碗里头，对，然后再捡它去。让这对掉了。往哪儿戳呢？往手做之前的。那你不能往地下戳呀。开始吗？不行。才吃一手拿着碗，一手这么拿的，搁手这么拿，一手拿碗，一手拿包啊。一手拿包吃，接着吃，对。吃完一个了。啊。这不觉得辣吗？辣不辣？好吃。不辣，好吃啊。是啊。没有你爱吃的呀。牙疼。这能吃？爸爸，我想吃这个。这个？对。你吃白的，想吃黄的？我是白的。真的吗？我还是绿的。你说什么？绿的。糯的。还给你买了个包包啊。爸吃的啥？来个梨。那还在那个白的。就。小包包吃。这是纸。我可以一口把包包吃掉。行吧。那这还有啊，爸爸。对，还有呢。哎呀，再下去。吃吗？
吃。吃的。哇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这是妈妈，这是妈妈煮的。爸爸，我再吃口白的一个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